来测试一下 TCS 科人反应会闪烁，试骑一下。我回来还是这样而已啊。TCS 的点在这里，他说吹油门的时候会闪烁，像现在这样闪烁，慢下来又不会。时速上去的时候又闪烁。这个部分我有问经销商，经销商的师傅是说，先检查后轮的尺寸跟胎压有没有正常。那因为这个客人他有改过后轮的尺寸，130、60、13，而且本来胎压也在18左右而已，快没胎稳。所以我现在先打算把轮胎换掉，换回来正常的尺寸是70，这样再去试骑看看，测试看看是不是真的轮胎尺寸的问题。KRV 的。换完它新的水行侠的轮胎，等一下安装完再去试骑看看。那现在轮胎换完了，都装好了，那我们直接再试骑。确实没有问题。
大家又学到一个经验，重点就是轮胎 KRV 的尺寸固定要130/73，就是不能改，不然就是会影响 TCS 闪灯。然后我刚刚事情跟换轮胎之前的事情感受到现在比较明显有力，所以千万不要换乱轮胎啊。然后现在还有一个点就是客人的启动盘好像也有坏掉，我有叫过，这个下一步再拍。它的皮带也裂了，可以换。这边针状轴承没有声音。是纸垫片，所以等一下要用垫片刀先把它刮除干净。这个垫片要翻对，衬套。猪肉的在里面，给你们看一下重点，螺丝松掉了。手转竟然直接转起来，有没有看到？我们直接把它换掉吧，启动盘坏掉。目前有几样东西我不换，没有怎样。有些东西看了一下，还是换掉。像这个没有问题，我就不换。
那这个里面有痕迹，确保一点就换掉。还有这一组也比较容易有问题。这个刚刚要推皮，整个贴皮才可以。我知道。这样子就贴合。又来了老乌龙，还有一块这个整套。我刚刚说这个凸点要朝内。这样油封的部分就很顺贴平。
如果觉得难压的话，一个人操作，我建议拿束带把这里先束起来。确定这一个垫片有跑进去，不然那个牙会换掉。拜拜哦，拜拜。那个再把束带对好，剪掉，拿出来就好了。声音就不见了，这个就是 KRV 的特点之处，所以它现在在发动也不会隆隆隆跟那个咬到咔咔咔的声音了。像我们这一台车 TCS 也处理